金麦终于找对风格了，星光大赏这个清冷千金妆就是方圆脸肿眼泡的天菜妆容，怼脸无死角灵动高贵，秒变大花幼脸体。第一个要点冷调灰紫色眼影，会比现在的网红暖色调千金妆更消肿和清冷，先用这种自然的米肤色给整个眼皮轮廓打底消肿，包括眼下卧蚕这个范围也带到，再用一个冷调灰紫色眼影，前面贴着根部加深。 后面包着外眼角的后1/3区域，回勾到下眼睑，像一个杏仁形状来拓宽眼睛的占比。眼头搭配一个白色细闪提亮，内眼角前方、眼睑根部，视觉上消肿放大，弱化眼凸，又增加了清冷感。第二个要点，舒展眼位。放大细节会发现，它这个妆不是用顽感大卧蚕刻意去降低眼位，而是加宽了双眼皮，前面压住双眼皮褶皱，后面绷紧往上抬高一些，贴上去。 可以改善眼皮松弛的疲态感，增加上眼位的舒展和呼吸感。第三个要点 ，S 型眼线是最适配方圆脸的眼型调整。黑瞳上方这一段适当加粗，往前回收到眼角根部，增加眼睛的圆润感。再从瞳孔外侧提高一些，根部空出小三角，眼尾带一点弧度拉长，下眼尾虚虚的带一下眼睑下至。 跳过眼球中间，内眼角根部加深一笔，整个眼型像一个轻盈的 S 型，灵动放大，减少留白。睫毛搭配这种根根分明的，保留眼睛的透气感。第四个要点，强调眉毛的弧线感，眉腰这一段带一点点弧度，自然拱起。 眉峰这个折角去掉，可以用这种遮瑕笔平着把眉峰遮掉。遮掉之后，眉尾这个折角就往后移了，大概在眼尾的上方，然后自然下落延长出去，整体呈弧线型的流星眉，弱化面部钝感，又显得优雅大气。第五个要点，弱化唇部棱角，用这种有遮盖力的浅杏色，先整个唇部打底，沿呈现模糊边缘，唇峰中间连起来一笔，缩短人中，加深一下下唇阴影，最后叠加一个水光沉蜜，让嘴唇看起来更饱满和立体，减弱空气感，面部柔和度又提升了。 清冷迷人，宛如一只高贵波斯猫。